面前的这台正是以一己之力拯救智己，曾连续霸榜20万级纯电 SUV 销量榜的智己 LS6， 不过是你没看过的全新版本。那新车外观变了，内饰配置升级了，关键是最重要的底盘它都给升级了，这放在燃油车时代，说是换代车型都不为过吧？那全新 LS6 呢，最重要的地方就是加入了智己 L6 同款的灵犀底盘，现在呢这个后轮呢是可以动的，可以支持呢后轮正负6度的这样一个转向角度。那是后轮转向有什么好处呢？首先呢就是这个转弯半径，那这台车呢它转弯半径呢可以做到 5.09 米啊，那就是掉头弯呢一把就可以过了。另外呢，就是你转弯的时候，你车身的侧倾呢会变得更加小。你想想，你4个轮子都在转弯，你高速的时候，你只要轻轻一打方向，你整个车就可以变道过来了。最后就是在窄道停车时候特别方便。还记得智己 L6 的楔形模式吗？它自己呢在窄道的时候可以大横着过来，这让我想起了少林足球的时候，一个女司机在停车的时候，啪一下一把把它推进去。那现在这台车的侧方停车，它一个人一键就可以搞定了。那最近呢，智己 L6 在测试场上原地掉头的视频被曝光了，在硬件上用上同样硬件的全新智己 LS6， 是不是理论上也可以实现这个功能呢？你想想，仰望 U8 卖100多万才可以实现原地掉头，这台车20多万就可以实现了，你想想，这你受得了吗？之前呢，智己 LS7 上面的那个空气悬挂的全新的 LS6 现在已经配上，它的可调范围呢可以达到70毫米，比智己 L6 上那套呢是多了30毫米，而且5档可调，加上了它原本就有了一个 CDC 电池减震，这台车的舒适度又上一层楼。那新车呢，在前后保险杠上面是做了一些调整了。那像前面的保险杠呢，主要是在这个地方加入了一个补光灯，两边都加了一个补光灯。那再加上上面的这个大灯呢，最大的是可以实现165度的范围照明。你看呢，那一般的车灯可能呢会照到这个角度，但是这台车呢，它补光灯可以打到这么宽。那这个补光灯呢，一般会在什么时候开呢？就是你转向的时候会开，你下雨的时候会开，然后呢，在晚上你停车的时候它也会开。总之就是你需要检视到一切盲区的时候，它都会给你打开。最有意思的就是大家在开车的时候最痛恨的肯定就是那种鬼探头啊，突然蹦出来一个人吓你一跳，对不对？那这台车有一个防鬼探头模式，就这台车如果检测到有人或者什么东西要冲出来的时候，它会自动闪3下来提醒，除了提醒路人呢，还能提醒司机预防这个鬼探头的功能。看了这一蹦一跳小狗吗？好可爱啊！就是现在全新智己 LS6 呢，它尾部呢也跟智己 L6 一样呢，是可以呢实现了自己编程。比如说你通过手机 APP， 你想要的符号或者文字呢，只要官方审核过了之后呢，你就可以设置成为你自己的个性灯幕。但是我就觉得这个小狗不够可爱，如果可以换成我家哥哥的话。那以往呢，智己 LS6 这个前排的一个座椅配置都挺高了，座椅通风、座椅加热都是标配。那现在呢，他们现在把座椅按摩也加入进去了，而且呢，它现在的副驾驶是新增了一个121度的这个零重力的座椅。在零重力座椅模式之下呢，它整一个座椅的靠背呢会放得很倒，并且呢，它的腿托会升起来。在你长期驻车休息的时候呢，它的这个座椅按摩呢还会自动打开哦。那现在前排这个15瓦的无线快充呢，现在也升级成了50瓦的这种风冷式的快充，而且呢，它扶手箱里面呢是加入了这个空调导风的导管。那现在呢，它大概呢最低可以做到5-6度，这样成为一个小冰箱。那之前试驾 LS6 的时候呢，给我最大的印象就是它全车隔音做得特别好。那新款呢，它还新增了一个 RNC 的主动降噪，所以说整车的一个听歌的质感还有环境隔音呢，都是做得更加优秀了。另外，它新款呢还在外面新增了一个扬声器，也就是说呢，它未来可能是可以实现像特斯拉一样的自定义一些解锁的一些铃声，或者说是播放你想要的一些特殊的音效。那来到新车的后排，其实新车的尺寸上，它在座椅的一些造型上的优化，包括说在坐垫长度上的一些优化呢，整车的一个后排空间呢，比起老款呢还是有所进步。而且它现在呢，它一个后背的角度呢是可以进行调节的，调节的角度比之前老款要来的更大。现在呢是有10档的这个幅度可以调节的。那大家也可以看到我前面有一个磁吸屋，那它全新的 LS6 呢也是呢智己系列里面呢首次引入这个磁吸屋的。那现在呢这台车也是可以跟很多智能车一样，通过
过 iPad 去进行调节你这一个车上的一些听歌呀，或者空调等等一些功能。而且它这个调节呢，它蛮有意思的，就无论你是苹果的 Pad 或者安卓的 Pad 都可以，因为它的一个逻辑呢是在这个 Pad 里面呢下载他们专用的 APP， 然后通过 APP 去进行一个调节。我觉得这个东西还挺方便的，但是美中不足还是有一点的，就是它这个东西呢，它是没有自带一个无线充电接口的，所以说你充电还是得从这里走线，我觉得有点小不方便了。好，那今天带大家这样走一圈下来，我们发现全新自己 LS6它的升级点还是蛮多的，但今天静态的部分呢，很难体现出它一些惊喜的地方。比如说它换上了灵犀底盘之后，它开起来到底比老款优化了有多少？那这款车呢，现在呢8月份呢在成都车展将会开启预售，然后9月底呢就会正式上市了。那如果说它这样高级的一个硬件水平，再配上跟现款类似的一个价格体系的话呢，我觉得自己这一回又得卷疯了。